来接着看啊，现在给你们介绍一个考莱克山斯里边吧更为有趣的方法，这个方法就叫做 reverse order。这是一个什么东西呢？看一下啊，演示一下。这里边用的集合呀，就得重新弄一弄了啊。我看看啊，给大家演示一个呢，我们玩的最直观的，当然不一定非得是这个集合啊。一会儿告诉你方法有什么用，你就明白了啊。来一个 TS 等于 new 一个 tree set 的，这几个大家都很熟，是不是呀？哎，什么结构啊 ？ABC， 当当当啊，这里边就来了一个叫做哈哈哈哈，里边有 AA， 这里边哎呀，这 ZZZ 啊，这里边就是什么东西呀 ？AA， 这里边 TS 点 I 的方法什么样啊 ？CBA 啊，随便弄点。弄完以后呢，紧跟着在下面一个打印吧，我也不用再迭代了，我觉得迭代麻烦啊。但是开发的时候别忘了必须这个，听明白了啊？丢人了啊！哎，我点那个服务键去了。排没排没 ？A 呀 A 呀 C 呀 H 呀 Z 呀 O 了，排了啊！我现在啊有个想法，就是我想把这个顺序给成整成倒的。来，搞怎么做？我把顺序想倒过来。有没有？怎么办？是用比较器？嗯，那你以为我写比较器，我还重新做一遍的出来啊？啊？那多麻烦呀！我还得比较他们的哦，看着啊，我传个比较器好吧？又一个啊 ，loop comparator string， 大家我写你们累不累啊？这看懂吧？别跟我说这看不懂啊！然后这里边写啥呀？这个 int type 是吧？等于什么？这个 O1 点上一个 compare， 哟 ，compare to O2 有没有？哎，对不对啊 ？type， 我写对吧？看啥？是不是还这个呀？对不对？说老师，我们要倒着的，倒着的，怎么办？判断说，你这大于零，小于零啊？如果你大于零，我就返回负一，是这意思吧？啊，大家不是有哥们这么想的吗？大于零，返回负一，应该返回一嘛，就返回正数嘛，对吧？我返回负数不就倒过来了吗？烂倒了吗？我告诉你个最简单的方式，直接 O 二和 O 一比就 O 了，走，哎哈，走你。是不是？哎，但是麻烦不？麻烦，我跟你讲，看到了吗？这就叫自己实现，懂吗？麻烦，一个注释。这个注释解开太麻烦了，还是用这个注释，这解的时候好解。把这句话呀直接复制过来，大家别眨眼，往这看。我这里边啊，我准备传一个比较器是真的，那、啊、可是我怎么传呢？咱们啊，别自己写，直接到这儿找这个考莱克森思路的方法，叫 reverse order， 返回一个比较器，强行逆转了实现 comparable 接口的对象的考莱克森自然排序，它返回的比较器对吧？大家看着啊，考莱克森思，你好，点儿。reverse order， 看着啊，哎，等，运行，是这顺序吧？
加上这个，走你，到门。明白了，家。这个 reverse order 直接可以将什么具备着自然排序元素的顺序进行逆转。我跟你讲，原理就是这个。先懂了，简单到不行嘛，就把 O1 O2 一掉个就搞定了啊。但是呢，人家分割完是不是特简单呀、啊？这是。哦的，大家啊，傅老师，那万一我有比较器呢？哎呀，你这个事儿有点难倒我了。什么情况啊？我呀是按照长度排序的。哎，掰什么东西啊？一天，论是吧？我是按照长度从短到长排序的，两个、三个、三个、三个、四啊，不对，六个。欧巴，我想倒过来怎么办？你可以对已有的一个比较器进行逆转。我跟你讲，原理也是一样，也是掉个啊。这儿呢，大家。Reverse order 是不是常有比较器啊？嗯，简单都不行吗？就这个已有比较器，你把它直接麻呀。Reverse order 把这哥们扩起来就完了。看到吧？将一个已有比较器逆转 reverse 反吗？相当爽啊！哎，有的哥们说，老师，这破玩意儿用在吹这个里边啊？我跟你讲，我这 list 吧，是不是可以排序？啊？你说我是不是可以按照比较器排序？对不对？我可不可以把这比较器逆转再排序啊？可以，你就记住吧，凡是能涉及对象排序的，我跟你讲，想逆转都用它，不是光吹赛的，明白意思吧？哎，就这意思，我只能演示一下而已啊。想逆序就用这个方法，叫做 reverse order， 这记住了大家，简单到不行，老师不用再废话了。另外再提就是 reverse， 这有问题吗？这个告诉我啊。哎呀，行了，别在那扯了，这个不就是对 list 集合性反转吗？啊，不是，对不对啊？那可不就是吗 ？reverse list， 你把 list 给我，我用角标这个头尾换位的方式，是不是就实现了反转啊？头变尾，尾变头嘛，这个我就不演示了，太没劲了啊，好吧？然后呢，这里边还有什么呀 ？replace all 替换，哎，这个代码能看懂吧？all 的 value， new value， 能懂吗？其实这方法吧，搞笑到不行，用的是啥呀？哎，谁能告诉我这方法怎么实现的 ？replace all， 看着啊，我给你们演示一遍，我找人问一问啊，问这方法怎么能实现？你告诉我思路就行，好吧？我这里边不能用这个了呗，直接来一个这个复制吧。嗯？我到底做了什么？呆猫四，帕瓦利克吧。哟，没行了怎么？刚才摁错键了。复制。哎，是吧？我就不要搞太多了，好吧？删一个啊！我现在呀、啊，想要搞这么一个动作，叫做 list。紧跟着呢，我再打一次 list， 中间来谁们 ？collect 深思点上 replace 啊！我要对这个 list 集合中的这个叫做 old 叉老叉吧 ，CBA 替换成什么？替换成 NBA， 有没有？是替换吗？哎，就这意思。谁能告诉我这个方法是原理？大家想了半天是吧？到底方法呢？有哥们打来了是吧？老师用了 set， 哎，是的 ，set 方法。但是 set 方法的特点是，你得给我一位置，告诉我元素吧。
哎，告诉元素，那怎么实现这个就 replace all？ 首先，这个元素是 NBA， 对吧？踢完后的这位置是谁啊？我跟你讲，这哥们儿吧，其实会先用集合的 index of 去索引 CBA 的位置，对不对？索引完了以后，把这位置咔往这一放，大家这就替换了，是吧？哦耶，好吧，大家你发现了吗？这两步动作被整成一步，给你弄出来以后，你用来说很方便，啊？所以记住了啊，人家有这个思路，创造这种工具类，大家，如果你以后有需要，是不是也可以在你的项目当中去融入这样的工具类制造啊？提高开发效率嘛，大家，那要我就这么还是句话，他没有这东西，我们能不能弄啊？能吧，咱就是花点时间，咱做一个功能绝对没问题，懂吧？而你发现这功能是很多呀，这个我那整都不来，怎么办？直接咱搞一个类，把这功能全塞里边去。下回我再有这功能，我直接调这类，是不是方便多了？对，需要对象吗？如果需要，就别给他静态；不需要，全静态化。听明白了吧？喂，工具类我跟你讲，方法都是独立的，为啥呀？因为你给我什么我就操作什么，是吗？是这样的。而这个什么样啊？而那个对象方法不是，叫什么？叫做我们都不静态，为什么？我们都在操作对象中的数据的，明白吧？大家是有关联性的，叫做你设置哥们获取，没有说是吧？操作都是同一对象中数据，那这是静态非静态的特点，好吧？不用再废话了啊。这里边呢，简单要说了几个小方法。